8月31日9时36分，月球将达到满月的状态，这是全年最接近地球的满月，因此也是本年度最大的满月。天文科普专家表示，由于本次满月时刻发生在31日上午，中国感兴趣的公众可于30日和31日这两晚欣赏这轮超级月亮。当月球和太阳呢处于地球的两侧，并且这个月球和太阳的黄金相差180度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地球上看到的这个月亮就是最圆，也被我们称为满月。一般来说呢，也叫做望。那么望呢，经常会出现在农历的15、16，当然也有可能在14、17。2023年是农历癸卯年，为闰年，有个闰二月，因此有13次满月。但满月与满月的大小是不一样的。月球的公转轨道呢是一个椭圆，所以说它和地球之间的距离呢并不是固定的。近的时候呢是35万多公里，而远的时候呢大约在40多万公里。所以这也就直接导致了我们从地球上看到月球的时候，它的大小直径是有变化的。也就是说相差呢大概在14%左右。今年的这个超级月亮呢，它并不是在同一时刻又是最大又是最圆。本次满月时，地球距离月球比较近，约35.7341万千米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轮超级月亮还有一个浪漫的名字，蓝月亮。许军说，这次蓝月亮并不是指人们用肉眼可以看到的蓝色调的月亮，月亮的颜色跟平时的满月没有区别。蓝月亮主要是指一个公历月内出现的第二次满月，喜欢赏月的公众可于30日和31日两晚进行观赏，入夜后便可留意裸眼欣赏即可。